所以学佛就是要大家提高境界啊！所以台长告诉大家，人像一艘船，这艘船为什么会出毛病？因为它超负荷了。我们天天为名为利，这些名和利就是像船上的货物一样。当我们天天在追求名、追求利的时候，就等于给自己这艘船加上了无限的重量。等到我们为名为的太多了，我们为了钱，我们把自己太多要求太多的时候，我这艘船已经不能载那么多的货物了，这艘船你就会开始沉没，这就叫道理。为什么？大家想一想，美国总统里根潇洒风流倜傥啊，当时做总统的时候，你看看他多开心。上去了之后，到了最后的结局是被人家看不起的一个精神病患者一样，是老年痴呆。所以为了名为了利的人，那是最傻的人，在人间还拼命的为了一点钱去跟人家争啊，去跟人家斗，为了一个名。你想想看，台长说句笑话，现在在国外大家都想做什么会长，在我们澳大利亚也是的，到处都是会长。我说开玩笑了，爸爸是会长，妈妈副会长，女儿是秘书长，就3个，都可以登记的。你要这些名有什么用呢？在枪杆上走一走，你随便叫一声音响一点，会长10几个人头回过来。这些名和利如梦幻泡影，时而过，时而无，时而有。我们为什么要去争？台长在开法会的时候，经常跟大家提到，过去的名人现在到哪里去？我很喜欢讲一个笑话，就是现在的小孩子啊，我考试啊。这个当年大家都知道张学良啊，很有名啊，少帅啊，哇，很厉害啊！啊，西安事变，好了，小孩子现在考试，西安事变的主角是谁？小朋友填上去，张学友，他们连张学良都不知道啊！大家想一想，这就是人生如过眼云烟呐。想一想，我们小时候为了一点名，为了一点利，我们争啊！我在小时候班级里的时候，我为了做一个3好学生，我天天留下来扫地、擦黑板，不管是不是我值班，要想一想，这些都是过去的事情。很多小朋友告诉我说，他们年轻的时候那些感人的事情。现在都记不得了。你们想一想，你们过去对人家的恨，对人家的爱，包括你们过去谈过的男朋友，现在你们吹掉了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呀？当你再见到他的时候，你大不了跟他说：“哎，你好吗？结婚了吗？有孩子了吗？”你不痛了，因为这些都是过去。所以菩萨跟我们说，未来不可得，现在不可得，过去不可得呀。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，我们要把握住今天，我们要知道我们的未来到底是